Right now. Let's eat. 哎呀，不容易，哎，让我们看看这个咱们诺辉健康。为什么大肠生病不喊疼？为什么呢？因为大肠没有嘴巴。好有道理啊！那让我们来揭晓答案吧。好，让我来扫一下。扫个码。答：因为肠道黏膜没有痛觉神经，所以肠道疾病在早期出现时都不会有明显的感觉，等到疾病晚期。阻塞肠腔的时候才会有明显症状哦。你看看，各位的晚餐准备的差不多了，我们来看一下你们做的成果是什么样。我们第一道菜就是泡麻辣泡椒凤爪。哎，下一道菜烤羊肉串。对，羊了个羊，羊了个羊，羊羊羊。我们的赵让烤的。好，下一道菜番茄炒蛋，它的寓意非常的深刻。对。 红了的可以再黄，黄了的也能还红。希望大家都放平心态，越来越好。对，这道菜祝大家事业顺利。而且就算有点糊，也是可以吃的。有味道。下一道菜就是白灼虾。对，就是刚刚我觉得有一个选那个名可以，就是白虾了。哎，好，还有没有下一道？牛排，牛大排。 牛大排就是没什么好形容的，就是牛排面。哎，你看看，有排面的菜叫牛排。对的，这五个菜，其中牛排已经给过了，记得很清楚嘛。所以通过大家的齐心协力，恭喜你们在做饭环节赢得了4枚分贝。那你看看。